那另外我们提及到了，事实上呢，其实最近的接连都出现了小朋友染到 Miss C 的这样的一个状况，那成年人也是有机会会出现了 Miss A 的状况，国内也疑似出现了成人多系统发炎症候群。那事实上呢，出现这样的一个症候群呢，一定要警觉。你以为你已经好了，可是没想到过两三个礼拜之后呢，病情是急转直下。日前就发生过呢40多岁的人，他明明都已经解隔离7天，最后不幸身亡的个案。所以呢，成年人这回要提高警觉了。我们要特别统整出呢成年人 Miss A 常见的5大症状，比方说呢发烧就占了90%，低血压、心脏功能降低，还有呢呼吸困难或者是腹泻，其实都是比较常见的症状。而且呢后发于呢染疫之后的2到3个礼拜，换言之，解隔离7天结束之后，你可能以为呢身体还不错，但是没想到突然之间哪一天你觉得呼吸不过来，就要马上通报。那事实上呢，你看呢台湾这边的 Miss A 个案，目前呢其实呢根据呢这星光医院的最新通报，由于呢现在这个个案呢还没有出现呢皮肤方面的症状，所以呢医生实在是有点难判定说他得的到底是不是 Miss A， 所以呢最后是没有通报指挥中心。所以呢提醒成年人，如果你染疫这段时间，一定要观察自己的健康，特别是2到3周这一段时间是最重要的。星光医院收治一名确诊个案，疑似出现 Miss A 成人多系统发炎症候群，目前还在住院治疗中。他比较没有皮肤的症状，所以还没有办法确定。而且目前这个 Miss A 的诊断并没有办法说特定做一个血液的测试就可以确定诊断。医师说，这名个案大约30岁上下，性别无法透露，高烧39度，结膜炎，有多重器官症状，但皮肤没有出疹，目前还没有解隔离，是否 Miss A 有待厘清，所以还没通报指挥中心。我自己的评估是认为说是 Miss A 的几率不是那么高。专家说，成人 Miss A 比儿童 Miss C 更少见，也更难诊断。去年9月，美国分析221名个案，年龄在19到34岁，平均21岁，通常在确诊后28天发病，常见有发烧、低血压、心脏功能低下、容易喘。成人会出现心肌炎跟心脏功能的障碍，比儿童多1倍，血栓也比儿童多5倍。Miss A 比较罕见，也不见得会出疹子跟结膜炎。至于是否患者的体质特殊，还是免疫调节失调，目前致病机转还无法确定，大部分是在确诊后1个月左右了。它比例比较高的就是会影响到心脏，没有错，心脏会跳的力气不够，所以打出来的血就不够，那甚至会到休克。也有心脏科医师发现，最近1周内门诊有超过20位新冠确诊后心脏不适的患者，像是心跳加速、忽快忽慢、心慌，有人会伴随血压不稳或头晕，症状持续1周以上。美国的最新的研究，在退伍军人里面呢。新冠肺炎恢复又1年左右，就出现很多种心脏的并发症，包括心肌梗塞啦、心律不整啦、心脏衰竭啦。染疫后如果心脏不舒服，一定要赶紧就医，同时告知医师曾经确诊，避免错失最佳的治疗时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